弟兄姊妹，你哋好，好似好细声咁嘅，系啊，好开心听到你咧咁精神咁样嚟回应我。系啦，喺今年咧，教会咧就推出咗讲道嘅系列啦，就叫做咧遇见神系列。喺今日咧，我就会同大家一齐讲嘅咧，就系在侍奉中遇见神。咁咧喺开始嘅时候咧，我就好想同大家咧嚟到去读啊今日嘅讲道嘅其中一段经文，就系咧列王记上嘅19章。一至四節，咁 PowerPoint 都打得出嚟噶啦。咁不如咧，我哋一齊嚟到去啊，誦讀好嘛？用一個禱告嘅心嚟到去誦讀呢段嘅經文，聽下咧，究竟神咧喺當中同你講啲乜嘢啊？好，我哋一齊咧嚟到去誦讀啊，開始。亞哈把以利亞一切所做的和他用刀殺眾先知的事，都告訴耶洗別。耶洗別就派使者到以利亞那裏說。明日若这时候，我若不使你的性命像那些人的性命一样，愿神明重重惩罚我。以利亚害怕，就起来逃命，到了犹大的别士巴，把仆人留在那里。他自己在旷野走了一日的路程，来到一棵罗藤树下，就坐在那里求死，说：耶和华，现在救了。求你取我的性命吧，因为我不比我的祖先好。好啊，然而我们一起在神面前一起来到去祷告。慈悲的上帝，愿意你悦纳我们每一个人去到你面前的敬拜，愿意就在今天里面，当我们亲近你的时候就遇见你，更加求天父你来到去开启我们的心，让我们在今天里面听得明白，在侍奉当中你要我们所学习的功课，所以要更新的我们的生命究竟是什么。愿圣灵在当中大大的工作与我们同在，我们诚心祈祷是奉耶稣基督的名字，阿们。我很想大家先看看 PowerPoint 上这一幅的图画，是的，我相信大家一望而知就会知道这一座是一座很新式的过山车，是不是？是的，但是我想考考大家，有没有人知道这座的建筑物这个设施究竟是哪一个国家的呢？有没有人知道？估一下，我好像都听到有些人说是日本，是不是？是的，真的，没错，这个就是日本show up 的答案，就是这个游乐园里面的一座的过山车。原来全长是2000多米的，是目前世界上如果用钢铁制的过山车来说是最长的一个。不知道大家想不想玩啊？有没有人想玩的？我也有，看到都有些手举起了。是啊，相信如果你喜欢刺激的话，哇，真的简直就是梦寐以求，是不是？一起来到去玩一下吧，这样。但是如果好像我这样，或者好像在座当中很多人这样，哇，真的我很蛇龟的，其实艺术是不要搞我。尤其是看到当过山车去到高位突然间又冲下来，真的吓到吓死了，是不是？是啊，其实这么刺激的机动游戏，其实我们可以选择玩或者是不玩的。但如果是我们的人生呢，如果是我们侍奉的路呢，好像过山车一样，有高低起伏，甚至上到高峰突然间又即刻滑下来的时候，不知道你又愿不愿意，或者你又喜不喜欢这样的人生啊？如果是的话，你又会怎样来面对呢？在列王记上18至19章就记载了一个先知，就是以利亚，他就经历了一个好像过山车一样这样的侍奉的经历。在以利亚的年代，就是一个拜偶像非常之狂热的年代，当时的以色列国已经分为了南北两国，而亚哈就承继了他爸爸暗利就做北国的王。他是圣经怎样形容他？他是行耶和华眼中看为恶的事，而且还比他先前所有的王更加的厉害。大家可以看一看这幅的图，以色列国第一个的王就是耶罗波安，由他那时候开始，以色列人就开始来到拜这个金牛族。但是去到亚哈继承了暗利他爸爸做了以色列的王，他更加娶了西顿王的女，大家知不知道什么名字？是的，就是耶洗别做太太。亚哈除了来到拜金牛族之外，
仲咧推動埋咧巴力嗰個嘅敬拜，仲唔止咁樣，佢更加引入咗咧亞瑟拉嚟到咧，可以話當時嚟講，可以話咧係滿天神佛，周圍咧都係偶像。就喺呢個時候，神興起咗佢嘅仆人以利亞，佢要咧以利亞咧嚟到向亞哈王同埋當時嘅以色列王、以色列國咧嚟到講預言，讓所有嘅人都知道，唯獨耶和華就係嗰個嘅真神。在我刚才所读到的第一节的里面，我们一起来看看这段的经文。阿哈是将 以利亚一切所做的来到告诉耶洗别听。这里呢讲到的是什么事呢？就是我们很熟悉的加密山上的这一场的战役。或者呢，我们用少少时间重温一下以利亚在加密山上面所成就的事。如果当我们去看第十八章的时候，会看到呢以利亚向阿哈来指出，令到当时以色列国陷入咧呢一个咧十分严重嘅饥荒，呢一个嘅困境咧，唔系因为别人嘅错，而系因为阿哈王唔听神嘅诫命，带领全国咧嚟到走去拜呢一个嘅偶像。以利亚呢要同咧呢一巴力咧所有嘅人咧嚟到去呢啲嘅假先知嚟到去宣战，佢要求阿哈嚟到去召集以色列咧会众做一个嘅见证人。他召集了当时呢，他要召集当时450个巴力先知和耶洗别所养的这个400个亚舍拉先知，总共880个先知呢来到上加密山上面来到见他。他要同这班的先知做一个的比试。阿哈怎么样呢？阿哈答应了。不过当时呢上山的只是得450个巴力先知。以利亚向他们定出了一个很简单的比试的规则而已。是的，就是双方都预备一只公牛来做祭牲，而且大家都不要点火，然后各自去呼求自己的神明，看看哪一个能够从天上降下火来的，那个就是真神了。比试开始了，我们看看巴力怎样来做。巴力先知就在这里狂呼乱叫，甚至用刀来刺伤自己，但仍然一点动静都没有。之后以利亚还命人来到一连三次将四桶满满的水倒在这些祭牲上面，但在以利亚祈祷之后，耶和华就立刻降下火来了。不单止祭牲，甚至木柴、石头和尘土，连到坑渠里面、沟渠里面的水都烧干了，简直就是一个不可思议的神迹。我们大家可以想象，当耶和华的火瞬间从天上降下来的时候，当时的场面是几咁嘅震撼，唔怪得当时的人见到之后就面伏于地，哇！耶和华是神啊！耶和华是神啊！如果你是以利亚，你目睹呢一切，你的内心有咩感受啊？相信是非常之激动同埋兴奋啊，系咪啊？哎呀，成功啦！呢次得啦！神咧果然咧系嗰位全能的真神啊！以色列国全国来到去复兴，回到去到这位真神的面前，这一天有望了。既然身假已分，以利亚还吩咐在场当中的所有的以色列众人将这450个巴力先知捉住，而且照神的律法将他们一一来到去处死。我想问大家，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试过经历过好像以利亚一样这样的侍奉的高峰呢？我想很少人好像以利亚一样试过以一敌450，会不会哇，这么神迹的侍奉的经历。不过如果你真的有的话，完了一阵间崇拜，你来走来说跟我分享一下，我都很想听一下。不过我相信不少的弟兄姊妹都实实在在这样经历到在侍奉里面经历神的大能，经历到侍奉的喜乐，是不是呢？最近有同工走来很兴奋地跟我说，他就分享在三峰出队当中来到是带领了他的亲友来到去信主。原本他还想着这位的亲友只不过是应酬他的，但是在过程当中他看到这位原本是很硬心的这位的亲友，多次眼角是有泪光，很受感动，最后还是决志来到信主。真的哈利路亚。我们今期的三福 的学习呢已经刚刚截止了报名了。我在这里衷心祝福每一个报了名的弟兄姊妹，你都来到去经历到神的大能，经历到全福音这份的喜乐。不过我今天很想利用这段时间跟大家分享一个我在五年前在儿童小诗班里面经历的一个很开心的侍奉。在2016年，儿童部就跟教会的差传部合办了一个
係啦，大家睇下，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喎嚇？就係咧呢一個咧60分鐘暢遊世界嘅兒童猜拳音樂會啊！有幾多人記得啊？係啦，有啲人岌頭喎嚇，可能有啲人話係咩有個咁樣嘅音樂會咩咁樣？係啦，我記得當年咧就係咧係啊 Jason 牧師咧走嚟咧，你又同我講嘅，佢話咧好想咧搞一個咧咁樣嘅音樂會。嗰時咧我聽咗啊，覺得好有意思喎、啊，可以咧俾少少年紀嘅小師班嚟到去放眼世界。可以咧嚟到認識唔同嘅國家文化啦、宗教啦，又學下咧點樣為佢哋咧嚟到去祈禱啦，更加咧可以 taste 一下咧，就係咧宣教士咧去學外國咧呢啲嘅語言嘅滋味啊。不過咧我就好快咧就諗到啦，嚇要搞音樂會，哇真係要唱好多咧唔同國家嘅歌嘅喎，哇好難嘅喎，點搞啊？應該搞唔到噶啦。不過咧，原來神真係咧喺佢裏邊咧冇難成嘅事。冇幾耐咧 ，Jason 牧師咧就將咗咧兩隻嘅專輯同埋歌譜，啊，其中咧仲有一隻嘅 CD 嚟到去俾過我，佢就同我講：嚇、啊，你試下聽下啦，睇下啦，睇下咧係咪真可以搞得到啦。最終我哋就選擇咗八首唔同國家嘅歌啦。嗱、啊，大家喺度咧就可以睇到嗰個嘅我哋所揀嘅，包括咗有中啦、日啦、韓啦、印尼啦、柬埔寨咧、英國啦、阿根廷咧同埋南非嘅。係啦，如果連埋咧廣東話咧，總共咧係有九隻歌。普通話同埋英文就冇問題啦，嚇唔係好大嘅難度。咁但係其他咧就係好唔簡單。但好感恩咧喺我哋當時嘅傳座當中，有一個人咧識得韓文啊，又有人咧介紹咗咧一個咧識得咧日文嘅姊妹嚟幫我哋小朋友咧嚟到去正音。而更加奇妙嘅就係我女咧居然識得一個柬埔寨人喎。是啦，就是想不到可以帮我们来到去分析和了解那首柬埔寨的诗歌，就是第六首，是大家记不记得到，话我知 I know near， 我还记得怎样来到去读，是真的超过我们所求所想。而最感恩的，当时儿童诗班里面是有63个小一至小六的这班的小朋友，他们在短短几个月的时间里面可以学识这八首的外文的诗歌，成功咁樣喺音樂會裏邊咧嚟到獻唱，向神咧係獻情，喺恩福堂裏邊咧第一個兒童猜拳音樂會。其實而家諗起嚟咧，我都覺得咧好興奮，好回味。係喺侍奉當中，我係真係可以經歷到咧神嘅大能，真係咧好開心嘅。但係原來有時我哋又會好似過山車一樣，好瞬間就會跌落去咧呢一個嘅低谷裏邊，就好似咧以利亞嘅經歷一樣。在我们刚才所读到的第一节经文，就是大家一起可以再重温一次，阿哈王将以利亚所做的一切事告诉耶洗别听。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留意到呢，阿哈是特别 highlight 了以利亚用刀杀死众先知这件事的，似乎阿哈没有因为在加密山上这个的神迹而有悔改，相反他很想借耶洗别的手来到去对付这个的以利亚。果然在第二节告诉我们，耶洗别就派先知派使者去到以利亚那里，来到去警告他，他说明日若再死的时候，我如果不使你的性命好像那些人的性命一样，愿神明重重的惩罚我。不知道大家读到这里，大家会不会觉得很奇怪呢？是不是耶洗别明明想杀这个的以利亚的嘛，为什么他不立刻派人去杀他呢？还要派使者告诉他，仲要等多一日时间，俾佢咧多一日时间咧嚟到去走佬喎。我谂耶洗别虽然好嬲，但系佢对于这个咧咁有能力嘅呢个以利亚，佢心存顾忌。佢只系想透过下令杀以利亚呢一个消息，要以利亚喺佢面前咧系马上自动消失。而当以利亚嚟到听到之后，真系佢就害怕起嚟逃走咗。而且他还逃到是犹大的别士巴，原先以利亚是在北国的嘛，但是他就是由北国一直这样逃走向南走，而且不单止离开了北国的领土，更加走到犹大国的最南的这个城镇别士巴里面。之后他就留下他的仆人在那里，自己一个人走到去旷野，走到人烟稀少的旷野。不知道大家可不可以想象到当时他的心情是怎样。以利亚走了一日的路程，他来到一棵罗藤树，罗藤树是当时非常常见的一些植物，就好像香港的杨枝荆一样，是很普遍的。而罗藤树下有些高到十几英尺那么高，可以在那里来到去投粮。不过以利亚坐在罗藤树下，
不是为了休息，而是求死。刚才不是说他呢要来到逃命的吗？为什么去到这里，在这个时候他要来到求死？第四节这样说，耶和华现在救了。其实在原文里面，现在救了 是以利亚第一句冲口而出的说话来的，代表了说话的人当时是落在一个极度的失望这样的光景当中。就好像我听过有些的弟兄姊妹，他面对一些难倒成性，屡劝不改，不思悔改，而且是欠债累累，还一笔又再争落一大笔钱这样的家人，心情那种的绝望，那种的难过。但究竟是什么令到以利亚落在一个这么低沉的情绪当中？以利亚说，因为我不比我的祖先好。祖先是众数的，所以以利亚心目当中不是在想哪一个的祖先。有很多学者就认为是泛指以利亚之前侍奉神的人，他们都不能够是令到当时的以色列人离开偶像归向神，而以利亚也都觉得自己跟他们是没有分别。我不比我的祖先好，突然间藉着巴力和巴力的斗法的比试，彰显了神的大能，让以色列人认识唯独耶和华是真神。但是这样又怎样呢？一切都好像徒劳无功。他当初满心的欢喜，以为可以将百姓的心扭转归向耶和华，带来全国的复兴，怎知事与愿违，一切都不似预期。一个这么轰天动地的神迹竟然起不到任何的作用，一切都被他那个有权有势的皇后耶洗别所破坏。真是好失望，真是好累。究竟还可以做些什么呢？没了，没事可以做。就是这样，以利亚睡在罗藤树下，而且很快就睡着了。神怎样对待当时极度失望的以利亚？我们可以看一下经文第五至第八节。第五节给我看到，神不但没有骂或者没有不理以利亚，相反神接纳他，给他在那里来到睡觉。到以利亚肚饿的时候，神就差派天使为他预备食物和水，还叫醒他起来吃。有人说，对一个身心疲累的人，好好地让他睡一觉，好好地让他吃一餐，其实已经是一个非常好而且非常重要的治疗。大家看不看到以利亚怎样？以利亚就起来吃了喝了。以利亚肯起来吃和睡，起来吃和喝，反映以利亚当时他不是真的想死，他只不过是透过求死去表达他内心那种的痛苦和那种的绝望。以利亚吃了喝了又再睡。原来以利亚真的很累很累。耶和华使者再回来第二次拍他，你起来吃吧，因为你要走的路很远。在以利亚很低沉的时候，神看顾以利亚，让他继续睡，也都继续供应他身体那个需要。虽然以利亚是求死，但是神不想以利亚死。神爱惜以利亚的生命，告诉他听，他要还要走的人生的路还是很长。神就是这样这么好地来对以利亚。我不知道大家同不同意，有人说香港是一个利益挂帅的一个这样的地方。我们有时上班，我们在公司里面做事，往往都只不过被看为一件的工具。当我们有利用价值的时候，我们的老板就会高薪地留住我们，但当我们没有利用价值的时候，就不理我们，甚至是不要我们。但我们的神是怎样的？神顾惜我们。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一套的电影，是的，就是这套叫小 Q 的电影，有没有看过？是，有些人都岌头。故事就讲到主人翁，是的，就由任达华所饰演的，他是一个失明人士来的，就讲他和导盲犬小 Q 之间的关系。没错，导盲犬固然是帮助主人，这个失明的主人
开始了他的新生活。但主人并不是将小 Q 只是当作他的帮助他一个工具。当这个主人因为有病要去外国来到医，不能够来到再跟小 Q 一起，也不可以带小 Q 一起去到外国的时候，主人并没有只是将小 Q 交给导盲犬训练中心就算了。没有，主人心里面很挂念他，很不舍得他。当他医完病由外国回来的时候，他就去找小 Q。 当时小 Q 的身体已经大不如前，但主人没有嫌弃他，相反是不离不弃，直到陪小 Q 终老为止。主人和小 Q 之间不是只是存在于利益的关系，不是只是你帮到我我就要你在我身边，而是当中是很有情很有爱。其实我们的神对我们都是一样，他不只是要我们去为他做事，而是他更加去爱每一个侍奉他的人。不知道你感不感受到神对你那份的爱。我们接着下来可以再继续去看第九至第十八节， PowerPoint 里面一会儿都会帮我们去列出这个经文。当以利亚落在侍奉的低潮的时候，神除了看顾以利亚之外，他还医治他。以利亚靠着这些的饮和食，他来到走了四十昼夜，去到这个神的山，就是何烈山。麻烦帮我翻翻前面那幅图。原来由这个别士巴去到何烈山神的山，大概是有400公里那么长。一般人是大概十多日就可以去得到的。但是经文告诉我，以利亚他用了多少？用了四十昼夜，成倍几的时间才去到。可想而知，当时以利亚的心情是非常之沉重。他行下停下，停下又行下。当以利亚去到何烈山的时候，他就在山洞那里来到过夜。就在那里神问他，是我们开始刚才那段的 PowerPoint， 九至十四节的 PowerPoint。 神问他，以利亚你在这里做什么？从这句话告诉我，显然原来以利亚去何烈山不是神的期望来的。以利亚怎么答呢？第十节说，我为耶和华万军之神大发热心，因为以色列人背弃了你的约，毁了你的坛，用刀杀了你的先知，只剩下我一人，他们还要追杀我。以利亚强调他为神大发热心。热心其实在圣经里面是一个什么字呢？是形容神是忌邪的神，那个忌邪其实是同一个字来的。在这段经文，忌邪其实是连续两次这样出现，即是说我为耶和华万军之神忌邪忌邪，其实是一个强调的用法，形容以利亚见到以色列人离弃神去拜那些偶像，他心里面很激动，他要为神大发热心。以利亚很想想尽办法将以色列人挽回。由此可见，不单止神很爱以利亚，其实以利亚都很爱神的。以利亚一再强调，只是剩下我一个。我想以利亚不是忘记了阿哈仆人俄巴底对他所说的说话。俄巴底曾经对这个以利亚说，当耶洗别这个皇后要杀耶和华所有的先知的时候，其实我是收埋了有成100个那么多的。不过可能以利亚不是太相信俄巴底都未定，又或者就算相信，但是铁一般的事实在加密山上面，真的只是剩下以利一个人单人匹马这样去面对那450个巴力先知。在这段的经文，我更加想大家留意的有两个字，就是他们还要追杀我。在上下文看到他们是指什么呢？他们就是指到当时的以色列人。咦，明明是耶洗别来到去追杀以利亚格，为什么说是以色列人的？是因为以利亚知道以色列人是一班怎样的人，正如他在十八章里面所形容的这班以色列人。这班以色列其实是什么人？是三心两意的人的。虽然他们见过以利亚神迹这样去战胜巴力，但因为耶洗别要杀这个以利亚，他们很快又转了台，又走回去这些偶像崇拜里面。当神问以利亚，你在这里究竟是做什么的时候，其实以利亚真的不知道怎样回答。
因为根本他不知道究竟怎样自己应该怎样做。在第十节里面我们见到的以利亚，他是满腹牢骚，他心底里面充满了很多的挫败感。或者他去何烈山，去神的山，他只不过一心一意好想神来安慰他。那这次神又怎样来对待以利亚？在未来回答大家的问题之前，我很想大家看一看九至十四节这个的结构。在九至十四节里面，我们很容易就发现在第九节至第十节以及十三至十四节的内容是一模一样的。神问了同样的问题，而以利亚又回答了同样的答案。那为什么神要加插十一至十二节的内容呢？是因为神明白当时的以利亚内心的需要，他受了伤，而神很想先去医治他这个仆人的内心。其实以利亚为什么落到情绪这么低落的地步？究竟关键的问题是在哪里？当我们来到去默想整段的经文的时候，我们就发现令到以利亚落在这么低沉的地步，是因为他太有自己的期望，他太有自己的意愿。当事情不是他心目当中这样想，这样来到发生的时候，他就大失所望，甚至跌落了他自己人生那个的低谷里面。从在第十节以利亚的说话，我们可以想象到在过去的四十日，在旷野里面来到去走路的四十日，以利亚满脑子想的其实是什么呢？以利亚满脑子想的就是他跟以色列人之间那个的恩怨情仇。他所在他脑海里面想到的就是自己是几咁的对，是自己是几咁的好啊。他怎样的是为神大发热心。同时间在他脑海里面想的是什么呢？就是以色列人，这帮以色列人他们的衰啊，他们的过错啊，他们全部人啊，只是剩下他一个不是这样，就是他全部人都是背弃了神的约，毁坏了神的坛，用刀杀死了神的先知，现在还衰到要杀了他。在加密山上的比试，明明已经证明了耶和华是真神，为什么不能够成功地扭转各人的心呢？以利亚的心的内心完全不明白为什么会这样，不断纠结在这个仍然淌血的伤口里面。有什么方法可以帮助以利亚？神就是要将以利亚的视线从他很悲伤的困局当中转移来到去仰望他所侍奉的上帝。他吩咐他不要再躲在洞里面，要走出来，要站在山上面跟耶和华来到去面见，要正视耶和华。其实当我们落在侍奉的低谷的时候，其实真的我们往往被困于在那件事，或者被困于跟那件事有关的人，而我们往往就忘记了我们所侍奉的神，忘记了他是一位怎样的一位神。或者我们看回 PowerPoint 九至十四节里面给我们看到的，我看想跟大家一起来到去跟以利亚一样，去到我们所相信的神面前，我们一起来到去看看我们所相信的神究竟是一个怎样的神。在第十一节告诉我们，在耶和华面前有烈风大作。烈风原文是又大又强的风， Great and strong wind， 用了两个形容词形容。圣经曾经形容大风 A great wind， 分别形容了两个很震撼的场面。第一个场面就是形容击打房屋的四角，令到约伯所有的子女都在这个风暴当中死亡。而另一个场面就是形容约拿，他为了逃避神的差使，神就在海底当中令到狂风大作，令到船几乎破裂的这样的情景。但都不及得以利亚这一次的强烈。在香港我们都 经常经历到暴风，但暴风往往为我们带来的是暴雨，但在何烈山上的这一暴风就令到众山崩裂，令到一块石头一块块石头都裂开，山崩石裂，这么震撼的场面。除了烈风还有地震，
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经历过地震啊？有没有啊？有些人经历过。我也都在有机会是曾经在2008年汶川大地震之后，我有机会上过去。我没有经历过那个地震，但我上过去去看。我看到当时很多建筑物都倒塌了，看到路上很多都变成泥泞。其实我看到的时候，我内心很不舒服，但同时间我感受到大自然那个的威力。经文没有讲到这次是一次的大地震，但对于站在海拔2285米高的何烈山上的以利亚先知，我相信他当时一定很感受到神那种的威力。地震之后还有火，火对以利亚来说有特别的感受，因为就没多久之前神就从天上面降下火来烧毁当时的祭牲，他就是在加密山上面经历神降下火这个的神迹。透过烈风、地震和火，神让以利亚再一次经历到他所侍奉的神是一个怎样的神啊？他所侍奉的神是一个大而有能力的神。虽然在以色列人没有好像以利亚一样，没有好像以利亚所预期一样这样改变和复兴，但不等于这个侍奉是失败的，不等于神面对这帮以色列人的时候就无计可施。在火之后，最后出现的是轻微细小的声音。虽然神是大而可畏的神，但神对于当时的以利亚，他就用很亲切很温柔的语气跟他的仆人以利亚来到去讲，他再次问他，以利亚你在这里做什么？或者以利亚当时仍然都找不到方向，仍然都不知道前路究竟应该怎样走，所以他仍然好像十四字这样说，好像之前的答复这样回复神。以利亚不知道前路怎样走不要紧，神已经有了他的计划。而作为仆人的以利亚，或者包括你和我在内，最重要的是什么？最重要就是照着我们这位主人的吩咐来去做。我们一起看看第十五至第十八节，神就吩咐以利亚离开何烈山，走回头路，从原路回去，走回头路，回去以色列国，不要再困在这个的情绪里面，因为神要继续这样使用以利亚。神对他说你要回去，神吩咐以利亚要高立不同的人，去高立哈士做亚兰王，去高立宁士的孙耶户做以色列王，去高立阿伯米荷拉人沙法的儿子以利沙做先知来到接触他。因为神要分别透过哈士耶户和以利沙所代表的这些外邦人的势力，以色列本国的政治力量，以及神直接的介入，向当时的以色列人作出了审判。事实上耶洗别就是死在耶户的手中。虽然加密山上的比试，以色列人并没有因为这样而真心悔改归向神，但不等于神爱他们不可。以色列人既然知道了耶和为真神，但仍然的选择悖逆他去拜偶像的话，他们就要承受那个后果，接受神的审判，因为神就是一位这么公义的神。最后神知道以利亚孤单，于是他安慰他。没错，有很多三心两意的以色列人跟随了耶洗别，随从了这些的有权有势的人，但仍然还有七千人是未曾向巴力屈膝，未曾来到亲吻巴力的，他们仍然很忠心地来到去侍奉耶和华的。所以以利亚，你不是并非，你不是孤单一人，除了这班人以利沙之外，至少还有6999人。以利亚听完了之后，显然他得着力量和方向，于是他就马上这样回到以色列的国土，就在北国这个的地方阿伯米荷拉这个地方收了以利沙来做他的徒弟。虽然以利亚没有亲自这样高立哈薛或者耶户，但透过他的徒弟以利沙都一一这样完成了。当我讲到这里的时候，我很想问一下大家，不知道大家在过往日子里面有没有经历过好像以利亚一样，为神大发热心去侍奉，但却是受过伤，
他是来到去受伤。如果是的话，我想问下你，不知道你现在已经得着医治未？有一本书大家看到，就是叫做《内在生命图》，是曾金发牧师所写。他说他们，这个讲的他们就讲弟兄姊妹，并不是一开始就没有喜乐地侍奉，反而他们很好乐，是充满了喜乐地开始侍奉，但是渐渐的他们因为受伤，因为伤害而开始埋怨。这句说话令我有很多的思想。我在想，是不是我们初初侍奉的时候，我们的动机是很单纯，就是去回报爱我们的主，但日子久了，渐渐我们不知不觉间就是加杂了很多杂质在我们的侍奉里面，好像以利亚一样，加了很多自己的期望，加了很多自己的意愿，加了很多自己的想法在里面。我期望我的组员每次查经之前都在家里面做好功课，预备好才回来的。我期望我的诗班员在家里面练好一些歌才回来夹歌的。我期望他们恒常地回来教会聚会，如果真的回不到都要向我来请假。我期望我们大家都可以在主里面可以坦诚分享，彼此相爱，不要积怨的。我期望，其实这些期望都是好。问题不在于这些期望，问题是当我们达不到这些期望，或者在侍奉当中我们见不到达不到我们期望的时候，我们是会怎样？是不是好像以利亚一样灰心失望？是不是好像以利亚这样对人对侍奉都失去了动力，从此不再参与？其实在侍奉的路上，我都跟很多的弟兄姊妹一样，我都曾经试过受过伤，也曾经想过，唉，不要搞我，从此退出这个侍奉的圈子。记得有一天，记得一次，我是很有热心，很有 passion 这样，很想参与某一项的侍奉，我觉得自己有 passion， 有能力又有经验，但最终牧者没有选到我，牧者都没有机会，我还找了另一个人来到担任。我当时是很难过，很迷茫，为什么？我已经很清楚地向他们表达我的意愿和心智了，他们是很知道的。为什么是他不是我？这些问号和无尽负面的猜测一直在我的脑里面，一直困扰着我，令我辛苦了一段不短的时间。我感恩有一天我安静下来，从头一次再看回整件事，神开了我眼，让我看见祂的存在。神让我明白到一个很重要的事实，如果神想我参与的话，是没有人可以阻止的。神是全能的，是掌管一切的。当我看到这里的时候，我的心就开始慢慢地平静下来，从困局当中走出来。其实作为仆人的我和你，最重要的不是去做一些我想做的，也不是去成就我的春秋大梦，虽然我都真的有，但最重要的作为一个仆人，不是去成就我的春秋大梦，而是忠心地完成神想我去做的。透过那一次，我还有一个体会，在以前我以为只要我肯侍奉就一定会有机会，原来不是，原来可以有机会参与侍奉不是必然的。由那时开始，我就很珍惜每一次我可以参与侍奉的机会。今天的讲题是在侍奉中遇见神。正如坐过山车一样，我们的侍奉是可以有高也都会有低，有很开心雀跃的时间，也都可能有很失望、很受伤、很低沉的时间。但是无论是什么的光景，其实我们都可以遇见我们的神。在侍奉的高峰，我们可以遇见神的大能大力，在低谷里面，其实我们更加的可以来到经历到神的实在，祂的看顾，祂的医治，带领我们去走进侍奉和信仰另一个的历程，另一个的高峰。
当我回望翻我自己过去侍奉嘅日子，我越嚟越嚟到去感觉到侍奉神系蒙福嘅，因为可以侍奉嗰位创造天地万物嘅真神，真系好荣耀。所以我想问一下在座当中嘅弟兄姊妹，唔知道大家开始咗侍奉未呢？如果未开始嘅话，我鼓励你好快咁样嚟到参与。又唔知道在座当中有冇一啲因着过往嘅侍奉，一啲受伤嘅经历，令到你已经停低咗侍奉一段嘅时间？如果有嘅话，我衷心为你祝福，希望你都好似以利亚一样，早日得着医治。我期望在侍奉的路上边可以很快见到你。我愿神祝福大家，安慰大家，带领大家。我希望大家在当中再在神的面前来到去面对我们的上帝，面对我们前边侍奉的路。